早上起来下雪了哈。没错啊，看看这两个大轮胎，安到那车上啊，又是买件的啊，嘎嘎一嘎嘎，干就完了，可。哎，完事儿，加工完成，买回来了。看啊，到家了，就把这个东西，还有焊条，啥完事儿，还有这雕。由于时间的关系，今天就做到这里啊。继续更新，给大家做大脚车啊，没毛病。